们这个时候呢，讲解的是我们卡地亚极速活化器008系列啊。那刚才用了009系列和008系列，刚才说的最大的一个那个是属于可便携操作的，也不用插电不用这个线直接连着，是可以这个充电的。那这个呢，最大的可能是这个通风啊，它是可以一直操作，而且有便于冷却的作用。那其实这上面可控的调节啊，我们还是说一下它的整个的胸椎，它也一样的啊，它的这个操作的力量呢，大家可以听一下啊，这种力量的冲击力明显的会厚实很多啊。